我离开徐州2个月，又有点不适应徐州这个菜量。我吃了5分钟，人受一外伤。上到达官贵人，下到贩夫走卒，都爱吃。Hello， 朋友们，伴随着3月淅淅的小雨，我们又回到了这座香喷喷的城市徐州。今天话不多说，先整顿早餐。来到一个便民书早点，全都是好吃的早餐，随便整点，老弟。来，随口。要鸡蛋饼，姐。一个鸡蛋2个鸡蛋。要2蛋吧。好嘞。鸡蛋饼多少钱，姐？正常的1个鸡蛋就是加点菜一个饼是6块钱。1个饼6块钱。对。这些菜都吃吧？都吃。这是辣椒豆丝儿。对。土豆丝、胡萝卜丝、包菜丝、海带丝。这是盐豆吗？这是盐豆。您给我放点盐豆可以吗？可以。甜椒要，辣椒不要哈。对。要不来点辣椒吧？我的辣椒是那个香辣的，它不是那种特辣。好嘞。到徐州不吃辣椒好像少点什么。这辣椒不辣，看一看就知道。好，谢谢。够不这些菜？够了。好，再来啊！谢谢姐啊。老香了。给我来个鸡肉卷儿。鸡肉卷卖完了。里脊肉饼也行。行，好嘞。哎，没事，有什么吃什么，我不挑。行，好嘞。这对面就是那个云龙公园。云龙公园，我刚刚看了，这要天气好的话，应该很漂亮。对。里脊炸一下，饼也要炸一下。对，炸的好吃啊。哎呦我去，这肉多的都掉出来了。谢谢姐。姐要4碗豆汁儿，然后中间要1个豆腐1个荠菜。好，看来。哇，大姨你包的蒸饺这么大？对，10块。1碗米线，1碗面线，1碗手擀面，多少钱姐？3个小碗24。还要加鸡蛋吗？对，加鸡蛋都要溏心蛋。辣椒都正常了啊。是我这米线少辣姐。少辣。哎呦，这看着就香。姐每天早上几点出来？6点。干到几点啊？干到2点多。干到下午呢。对。那还真行。1块钱1碗的。1块钱1碗。对。真好。好，谢谢姐。不客气。就像这口徐州米线，真的。又加了1碗肉酱，看这明显能看出来，也是自己做的。加1碗肉酱是3块。哎呀，我先来一口肉酱。香。来一个1两5个的大蒸饺，我去，这蒸饺馅料十足啊！再来个荠菜蒸饺，蘸上这个徐州独有的这个辣酱，太接地气了，太爽了！尝一下。这是小碗，加了肉酱才10块，这么大一碗。我离开徐州2个月，又有点不适应徐州这个菜量。我吃了5分钟，人受一外伤。朋友们回徐州真的是，一到早上就想吃这份热米线，尤其最近这2天小雨阵阵，太适合路边吃一口这种热腾腾的米线了。朋友们，能想象这幅画面没有？就是清晨的早上，伴随着第一缕阳光，熙熙攘攘的这个上班的人群在这条街上买早点。这条街烟雾缭绕的，全都是什么面呀、蒸饺啊、饼啊这种升腾的烟火气，在伴随着这个阿姨们一声声的吆喝。说句复古的话，就是上到达官贵人，下到贩夫走卒，都爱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2025年第一顿来自徐州的早点，满满登登，舒舒服服。希望2025年徐州的新游客能更多。徐州是一个特别值得所有没来过的人过来品尝一下它的美食，丰富多种多样且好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节目就到这儿，最后一个事儿，撤。